拎着小椅子缓慢向前走，排队2小时买快筛，要脚不酸都难。周六身份证字号末码双数民众9点开卖，7点就来排。昨天第一次比较晚来，可是排的比较前面，可能是因为上班吧，上班时间。然后今天是休假，所以我比较早到，可是排得很后面。阮囝来买考试啊，惊这样传染着啊，所以要预备啊。安尼是啊，无论也唔捌咧出门啊。快筛需求，有些民众备货降低恐慌感，有些民众则是不得已要到人潮聚集地先买起来。看近日排队盛况，民众需求大于药局现货，医师评估必须加码铺货，1份5剂，建议这样用。流鼻水、打喷嚏都会让人联想是否染疫，但医师点出2个指标：有明显咳嗽症状，若再加上有跟确诊者接触过，使用快筛效益最大。一个人是三剂就够了，一个人是我们3+4，第4天要隔嘛，要筛嘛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就够了。那另外就是企业，你如果每一户都有剂了，企业就松了嘛，大家都筛过了，对不对？那你企业就不会要求说你要来上班一定要筛，这样就可以缓解整个快筛的使用量。每个家庭目前1份5剂就够用，不必天天筛，2到3天做一次，频率就算高，囤货没必要。3新闻曾玉全两宝台北报道。